轿车化的操纵，外观豪华美观。DFL 3250A1是东风商用车公司推出的新一代专用底盘，可装配 C325、L300、L340康明斯发动机和 YC6M340 预柴发动机，采用顶直四气门增压技术，动力澎湃，油耗低，仅为每100公里38.5升。变速箱采用闪矢9档变速箱，实现更大的承载负荷力。搅拌筒的叶片采用先进的曲线布置，搅拌效果好，混凝土残余率小于1%，罐体几何容积达15.56方，装载容积达9方，填充率58.4%，有效提高混凝土的均质性，并延长出凝时间，减少罐体叶片的沾灰现象。罐体及叶片采用高强度细晶粒合金钢，耐磨能力是一般耐磨材料的1.6倍。罐体的安装角度仅12度，整车重心降低，提高了整车的抗侧翻能力及减小出料残余率。搅拌筒的尾部轨道支撑采用拖轮支撑，该车型拖轮以及拖轮轴均采用了40落锻打制作，拖轮轴直径大，耐磨性好，确保了安全使用。液压系统部件采用进口美国伊顿公司或德国柴福公司生产的减速机和变量柱塞棒所组成的闭式回路，使用寿命长，可靠性好，噪音低。系统中设有油温自动调节装置，使液压系统的温度始终不超过65度，有效地保障了系统的可靠性。副车架采用封闭式的箱型结构，从根本上增强了抗扭、抗折、抗拉性能，保证刚性的要求。特有的 U 型螺栓连接板与拉马相结合的连接机构，使整车的扭转不影响底盘，从结构上延长了底盘的使用寿命。进料和卸料系统全部采用3维模拟设计，进料速度达每分钟3到4立方，卸出料速度达每分钟2到3立方，全部采用高强度的16锰钢板，耐磨性高。卸料槽升降机构采用螺旋丝杠传动，可以非常轻松地调节卸料槽口的上下位移，定位准确，连接可靠。该车型为方便用户操作提供了3个位置的操作，分别为：1. 在车尾部左右两侧的操作； 2. 驾驶室内的操作。本车型采用气压供水，气压供水系统从底盘助气筒取气，用气压控制阀控制水箱内的压力，使水箱供水压力始终保持在 0.2 到 0.24 兆帕。水箱注水600到900升。超大设计的水箱为在炎热环境及远距离运送干料搅拌提供了方便。在发动机怠速状态下，向下拨动油泵手柄，搅拌筒做大约每分钟6到10转的正向转动，预拌混凝土。经进料斗从导流筒进入搅拌筒，并在旋转叶片引导下流向搅拌筒的中下部。进料完毕后，把操纵杆由进料位置拨动到中间位置后，再向下拨动，使操纵杆处于搅拌位置。汽车在运行过程中，搅拌筒以每分钟2到4转的低速运转，使混凝土受到轻微的搅动，以保持混凝土的均质。搅拌车到达目的地以后，把卸料槽转到所需要的出料位置，用旋转溜槽调节转盘上的定位杆将其锁住。
将操纵杆由搅拌位置拨动到零位后，再将操纵杆向上拨动到出料位置，使搅拌桶以每分钟6到12转的速度反向转运动。